监管机构要背锅，摩根大通 CEO 警告，小银行危机尚未结束，影响将持续数年。Wall Street News， 戴蒙警告，摩根大通已为更高利率做好准备，我们可能在更长时间内面临更高的通胀。摩根大通 JPM US CEO 杰米戴蒙认为，硅谷银行倒闭引发小银行业危机，美国监管机构难辞其咎。他进一步预测，小银行危机尚未结束，即使目前的危机已经过去，其影响仍将持续多年。美国地区性银行再度下挫，股价回到硅谷银行暴雷之后的低点附近。昨日罗素1000价值股的相对涨幅被抹去。当地时间4月4日周二，戴蒙在年度致股东信中指出，美国监管规定鼓励银行大量购买政府证券，美联储对银行进行的压力测试存在缺陷，导致银行业风险在众目睽睽之下被忽视。戴蒙表示，硅谷银行破产以及瑞银对瑞信的收购，可能削弱人们对银行业的信心，导致投资者进一步消化美国经济步入衰退的预期。他说，监管机构不应该施加更多规则，防止反应过度。这封股东信涉及内容广泛，包括摩根大通引入 AI 技术和 ChatGPT 的愿望，公司的继任计划。但戴蒙将更多笔墨用于批评美国监管机构。戴蒙再次向投资者发出警告，摩根大通已为更高利率做好准备，我们可能在更长时间内面临更高的通胀。小银行业危机，美国监管机构应负两大责任。戴蒙表示，美国当局的相关规定鼓励银行大量购买美债投资组合，随着美联储持续加息，美债价格大幅下跌，导致银行出现账面亏损，令投资者感到恐慌。他在股东信中写道，具有讽刺意味的是，之所以鼓励银行持有非常安全的政府证券，是因为监管机构认为这些证券具有高度流动性，而且资本金要求非常低。这不是为了替银行管理层脱罪，只是为了表明，对许多银行来说，这不是最佳时机。当市场、评级机构和储户关注这些因素时，所有这些相互冲突的因素变得至关重要。此前文章提及，硅谷银行将存款投资于较长期美债，随着利率快速上行，这家硅谷最有名的银行出现了巨大亏损，投资者信心一落千丈，并最终酿成了无法挽回的银行挤兑。戴蒙还瞄准了美联储对银行业一年一度的压力测试，该测试目的是评估大型银行抵御重大经济冲击的能力。他说，这项工作已经变成了一项巨大的、令人头脑麻木的复杂任务，需要在各个方面都做好准备，这可能会让风险委员会产生一种错误的安全感。他补充称，更糟糕的是，基于美联储设想情景的压力测试从未将利率纳入更高水平，对银行面临的潜在风险进行更少的学术性、更多的合作性反思，将更好地向金融机构及监管机构展示潜在风险的全貌。值得一提的是，硅谷银行并未受到美联储部分最严格的监管措施的约束，包括压力测试，因为它的资产不到2500亿美元。戴蒙对银行业动荡的评论释放出一种信号，即高管们越来越相信硅谷银行和 Signature Bank 倒闭将导致监管收紧。他还敦促美国监管机构避免条件反射、打地鼠或出于政治动机的反应。我们的目标不应该是建立一个消除所有风险的监管机制，而应该是一个降低风险和蔓延几率的机制。我们应该仔细研究为什么会发生这种特殊情况，但不能反应过度。现年67岁的戴蒙是华尔街最资深的银行家之一，自2005年以来一直掌管摩根大通，目前是2008年金融危机后唯一一位仍在掌权的大型银行首席执行官。他通过年度股东信就摩根大通以外的话题发表意见的习惯，使摩根大通股东信成为华尔街阅读人数最多的股东信之一。通胀、AI、继任计划，戴蒙再次向投资者发出警告，资产超过20000亿美元的美国最大银行摩根大通已为更高利率做好准备，我们可能在更长时间内面临更高的通胀。戴蒙说，更高的利率将给那些不得不对贷款进行再融资的借款人带来痛苦，这可能暴露出美国经济的更多弱点，包括房地产市场领域。提及风头正盛的 AI 技术时，
戴蒙说，可以在营销等领域发挥作用。它对于防止欺诈和抵御对银行和市场的攻击至关重要，因为你可以确定坏人也会使用它。戴蒙还谈到了一直以来争议不断的摩根大通继任计划。戴蒙表示，摩根大通拥有多名董事会和投资者熟知的继任者人选。2021年，摩根大通发生了一系列高管人事变动，这令外界认为戴蒙为继任做好了准备。他向投资者保证，董事会不会忽视为他的潜在继任者制定计划。除此以外，他还呼吁各国政府考虑使用国家征用权，加快对可再生能源和化石燃料的投资。我们在电网、太阳能、风能和管道项目方面的投资速度还不够快。很多谢你的观看，感谢接收我们的资讯，谢谢关注本频道，拜拜。